今天不养生，明天养医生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养之道，我是你们的朋友阿芝。水是构成一切生物体的基本成分，不论是动物还是植物，均以水维持最基本的生命活动。人可数天无食，不可一天无水，所以水是生命之源泉，水也是人类最必需的营养素之一。所以说，喝水是一件十分重要的事情，它可以帮助我们保护健康，减少疾病出现的几率。但一些朋友不爱喝水，说单喝水没有味道，那不如试试在水里加点它吧，不仅解渴，还对身体有好处。不爱喝水的坏处，不爱喝水的危害是巨大的。一个人如果不经常喝水，往往会对身体造成下面这些危害。一、易损害肝脏。体内缺水易导致毒素无法通过其他渠道排出体外，因此缺水的时候对肝脏的压力较大，容易导致肝脏疲劳运作，肝火旺盛。不少人秋季肝火旺，就是由于水分摄入量不够导致的。二、便秘。当肠道吸收过量水分时，就会发生便秘。身体一旦缺水，肠道就会吸收更多水分，予以补充体液，从而导致大便干结。三、呼吸系统疾病可能性增加。体内长期缺水时，唾液分泌减少，口干舌燥，食物就很难下咽，体内消化液分泌减少，也会引发更多肠胃疾病。四、白内障几率增高。眼科专家认为，在机体缺水时，人眼内的液体含量会发生改变，引起眼晶状体蛋白变性，最终造成晶状体浑浊，而致视力下降，同时增加患白内障的几率。五、易导致心脑血管疾病。血液缺水会增高血液粘稠度，影响血液循环，人容易感觉到恶心、头晕、心悸，引发多种心脑血管疾病。六、肠道排毒不畅。身体缺水容易导致消化液不足，影响食物的吸收与消化。人体消化需要大量水分，如果缺水的话，则需要从其他器官吸收，引发其他脏器干燥，食物容易在肠道内聚集，导致身体衰老。七、口腔问题。由于缺水导致的唾液不足，容易直接导致口气难闻，龋齿和口腔溃疡的几率也会增加。因此，平时记得多喝水的同时，也尽量少喝其他饮料。八、心脏问题。失水是有些心律失常的最重要原因，血容量降低时，能够导致胸闷、心悸、头昏、乏力等表现。十三种泡水方，解决十三种健康问题。一、助降压。山楂泡水。有研究证实，山楂不光能消食，由于它含有的成分里头含有维生素 C、 脂肪酶、矿物质和营养素，有助于降脂、减肥、美容、降糖，三高人群吃它最合适。每天坚持泡水喝，鲜的、干的都可以。二、助降糖。苦瓜泡水。苦瓜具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现代科学家从苦瓜中提取出了一些可以口服的胰岛素药物，这些物质在进入身体之后能够很好地降低血糖含量，
对于很多糖尿病患者来说是一种理想食品。三、护肝，五味子泡水。五味子对肝损害引起的血清谷丙转氨酶升高有降低作用，泡水喝有助于护肝。若肝功转氨酶升高，伴有黄疸，且有纳食差，经常恶心、腹胀、大便不规律、舌苔厚腻等脾胃湿热明显的人，可用茵陈泡水喝，起到保护肝脏的作用。四、清肠，陈皮泡水。陈皮自古以来就有一两陈皮一两斤的赞誉。取陈皮六克，番泻叶10到15克，开水1000毫升冲泡，密盖20分钟，分2到3次喝下。番泻叶具有泻下的作用，可以行气通便，加上陈皮可清洁肠道。五、怕冷，肉桂泡水。肉桂具有补火助阳、散寒止痛、温通经络的作用，能够让身体暖和起来。从临床看，阳虚型、阴阳两虚型的患者效果好一些。阳虚型的患者除了怕冷外，还经常腰膝酸软，可用肉桂六克、薏仁12克、肉苁蓉9克，加上适量的水煎煮饮用。六、除脚臭，白萝卜泡水。白萝卜含有硫氰酸苯酯，能杀菌。用半个白萝卜切成薄片，放在锅内，加适量清水，先用大火熬3分钟，再用小火熬5分钟，随后倒入盆中，待适度降温后泡脚，连洗数次可帮助除脚臭。七、缓解头痛，白玉兰花泡水。临床验证，将玉兰花加入复方内，每次用鲜品5朵或干品3克，治原发性痛经有一定疗效。若取玉兰花数朵，苏叶适量，以开水冲泡代茶饮，可缓解感冒头痛。八、调经美容，玫瑰泡水。中医认为玫瑰花药性温和，能够温养人的心肝血脉，抒发体内郁气，起到美容养颜、镇静、安抚、抗抑郁的功效。女性在月经前、月经期压力大时，可以喝点玫瑰花茶，调节烦躁的情绪。取玫瑰花3到4克，用开水浸泡，杯盖密闭5分钟即可。月经量过多的女性以及气虚者不宜服用。九、低血压、头晕乏力，西洋参泡水。生理性低血压状态常见于年轻妇女，尤其是体型瘦长者，也可见于经常运动量较大者以及重体力劳动者。轻者如无任何症状，无需药物治疗，如有明显头晕乏力，可适当增加营养，多喝水，多吃汤。西洋参泡水饮用，既可以双向调节血压，又可以增加水分摄入。十、头晕目眩，枸杞泡水。枸杞子熟载于本经，味其有坚筋骨、轻身不老之功，历代医家常用其治疗肝血不足、肾阴亏虚引起的视物昏花和夜盲症。用枸杞子泡水喝，对肝肾阴虚、头晕目眩、视物昏花、面色暗黄、须发枯黄、腰膝酸软、阴虚劳嗽、脂肪肝等症能起到辅助治疗作用。十一、冬天咳嗽，干橙子皮泡水。橘子与橙子都有润肺的功效，
但橘子偏温，橙子偏凉。如果是受凉引起的咳嗽，痰清晰，属于风寒咳嗽，可吃些橘子。若是喉咙肿痛，咳嗽痰发黄，则是风热咳嗽，吃橙子为宜。但寒热有时不好掌握，泡干橙子皮水喝是个简单好用的方法，风热与风寒性咳嗽皆适用。12、嗓子干疼，罗汉果泡水。老师平时讲话多，嗓子干疼就成了家常便饭，可以尝试罗汉果泡水喝。到药店买来罗汉果，在它的两头各钻一小洞，放入茶杯，冲入开水即可。买罗汉果要挑选那种圆形褐色，个头大，质地较坚硬，摇晃不响的才算优质。13、头顶长白发，杜仲泡水。中医表示，头顶是督脉、任脉经过的地方，后脑勺也在任脉附近，任督二脉跟肾关系最密切，所以头顶、后脑勺长白发，多是由于肾气不足。在补气血的同时，还要注意补肾。平时可用杜仲泡水做茶饮，多吃枸杞、黑芝麻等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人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